就很舒服。然后你的幅度再大一点，幅度再大一点，你的腿开合开合再大一点，开合开合再大一点就好了，就会有速度。小鹿 OK 吗？小鹿，小鹿，小鹿 OK 吗？小鹿，他从中间穿过，你居然被瞎子穿过，快点啊，伸手，快点啊！没有，你就是大腿，膝盖伸直，膝盖伸直。是大用大腿的力量。好。对，不要用膝盖，不要用小腿，就是整个大腿，你就是腿伸直，然后脚踝伸直，然后整个用大腿的力量。你可以回头了啦，你可以回头。对，就全部打。然后就是用屁股跟大腿的力量去感受它。对，哦，优秀哦，小鹿 OK 哦。可以哦，可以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好，你就慢慢踢过去，步伐可以再大一点。你不要用膝盖，你看你用膝盖了，你就是用大腿，脚伸直，整个大腿。不用那么急，对，不用那么急，慢慢来，用大腿，整个大腿。好，小心哦，小鹿，你后面有人。哎，小罗罗，快点啊！教练在。小鹿可以了，小鹿，你再踢，你再踢回去，再踢过来，你这一堂就下课了。对对，快点，快点。不要摸，手不要摸，一样用大腿，不要用膝盖，放松放松，小鹿放松，哎，啊，撞到了撞到了，很正常啊，你打直伸直，你不要用脚踝的力量，你现在全那个。在海上，你们在水上有
装备通通穿好。这也太难了吧。很好，就是像这样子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一样，没关系，因为你跟一百就是左右。小鹿都瞄上来的意思。
Thank you.